这条婚的代表，我对我严丝宝贝爱，但你看上这，我一世人上爱宝贝，到底是啥？恁家做是我欺骗欠顶的感情，该打！你知影我也袂死，你竟然阁想要放火把我杀死？我是你，我袂讲出你讲点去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炮啊声。妈妈出什么意外？你出什么意外？他就是前几天被车撞到，肝脏破裂，大量出血，现在昏迷休克。我逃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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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查某做遐尼侪歹代志，是不是？你搁坚持要甲伊结婚？我伫个家，一直甲这场婚礼结束，甲警方证明，只有你是假。非得你就是今仔只婚礼新娘啊！这场婚礼嘛一定要进行到最后。何不行，秋姐来。我警告你哦，卖搁去伤害蒋家。啊，若无哦，赶紧甲威严哦写好清楚啦。到时阵唔知啥物人也讲起来啊，啊，咱死你都唔知影。那你放假做人质，搁拍我骂主意？既然你不把性命当作一回事，那咧我看你的命到底有偌论？啊！对。拍摄有一件代志，我一定要先做。我若无这口气，我真正会吞。有真侪人咧想，为啥我要办一场婚礼？这场婚礼代表我对我严丝宝贝的爱，是永远无可能改变，嘛无人会当破。破相势，我这世人上爱宝贝到底是啥？